长脑子的最好方式就是多看原理，知识拆解。接下来的2年半，我将为你拆解各种事物背后的结构原理。今天我将一口气带你看完洗衣机从净水、去污、翻滚、洗涤到排水、脱水和自动防偏心的完整工作原理。看完你就会明白衣服为什么能被洗干净，以及装着一堆湿衣服的滚筒高速旋转时，整台机器为什么没有直接跳起来。很多人以为洗衣机能把衣服洗干净，主要是因为滚筒转得快，衣服撞得狠，但真正的情况并没有这么简单。洗衣机本身并不能凭空消灭污渍，它真正负责的是让水、洗涤剂和衣物持续接触，再通过翻动、摩擦和衰落，把已经松动的污渍从纤维里带走。而洗衣机最难解决的问题，也不是让滚筒旋转，而是同一个滚筒既要慢慢转着洗衣服，又要在脱水时高速旋转，还必须控制住衣物偏向一侧产生的巨大震动。先看污渍为什么会粘在衣服上。衣物纤维表面并不是完全光滑的，上面分布着大量细小缝隙、灰尘、汗液和油脂。进入这些缝隙后，会附着在纤维表面，其中油污不容易直接溶于水，只用清水冲洗很难把它彻底带走。这时就需要洗涤剂中的表面活性剂，它的一端喜欢水，叫清水头，另一端更容易靠近油脂，叫清油尾。清油的一端钻进油污里，清水的一端留在水中。大量分子从四周包住油污，逐渐把它从衣物纤维上拉下来，形成悬浮在水中的微小颗粒。但洗涤剂虽然能包裹污渍，却还需要水流不断冲刷，让洗涤液进入衣物内部，同时阻止已经脱落的污渍重新粘回去。人工洗衣时，我们会反复揉搓、拍打和漂洗，洗衣机做的其实就是用机械结构自动重复这些动作。最常见的涡轮洗衣机，内筒竖直放置，衣服从顶部投入，筒底安装着一个带叶片的圆盘，这就是涡轮。电机通过皮带、减速机构或者直驱结构把旋转动力传给涡轮，涡轮转动后会推动底部的水向四周和上方流动，水流再带着衣物翻转。如果涡轮一直朝同一个方向旋转，衣服很快就会缠成一团。所以控制器会不断改变电机的通电状态，让涡轮按照正转、暂停、反转的节奏循环运行，衣物在水流中反复翻面、碰撞和摩擦，洗涤液也不断穿过纤维，把污渍带入水中。这种结构动力直接，水流强，洗涤速度通常较快，但衣物之间的摩擦也比较明显，长袖和裤腿还容易缠绕。那有没有一种更温和的洗涤方式？于是就有了滚筒洗衣机，它的内筒水平放置，衣服从前方装入，这里看似只有一个桶，实际上里面有2层，能够旋转表面布满小孔的是内筒，包在外面固定不动，并负责储水的是外筒。内筒接收电机传来的旋转动力，外筒则接住内筒甩出的水。前门周围的橡胶密封圈把门和外筒连接起来，门锁机构在洗涤过程中锁住舱门。如果没有外筒和密封圈，水会直接流进机壳；如果没有门锁，滚筒旋转时误开舱门，就可能造成漏水和机械伤害。滚筒洗衣机并不是依靠大量水流猛烈冲击衣物，仔细观察内筒会发现筒壁上分布着几条凸起的提升筋。内筒缓慢旋转时，提升筋先把湿衣服带向高处，转到一定角度后，衣物失去支撑，在重力作用下重新跌落到底部洗涤液中。滚筒接收电机的旋转，提升筋把这股旋转变成衣物的升高和跌落，最终形成反复摔洗。衣物每次落下，水和洗涤剂都会被挤进纤维内部，因为衣服只需要不断穿过筒底少量洗涤液，不必完全浸泡在大量水中，所以滚筒结构通常更加节水，衣物缠绕也相对较少。部分滚筒洗衣机还会通过加热管给洗涤水升温，适当提高温度可以加快部分洗涤剂的作用，也有利于处理油脂类污渍。不过温度越高并不代表越好，羊毛、真丝和部分化纤面料都可能因为高温变形，因此控制器必须根据程序限制水温。说到这里，很多人最关心的问题来了，滚筒和涡轮到底哪个好？其实没有绝对答案，关键看你的使用需求。涡轮的优势是洗涤速度快，操作简单，中途添衣方便，价格和维修成本通常也更低，比较适合经常洗床单、工作服或者更看重效率的家庭。但它用水通常更多，衣物缠绕和摩擦也更明显。滚筒的优势是节水，衣物磨损较小，还能通过加热、喷淋和多种程序精细控制洗涤过程，更适合真丝、羊毛、衬衫和较贵的衣物。不过它洗涤时间通常更长，机身较重，需要弯腰取放衣物，部分机型的维护成本也更高，所以衣服以普通棉麻、床单和重污衣物为主，追求省时间、价格低，可以优先考虑涡轮。衣物种类多，比较看重护衣，节水和程序丰富，则更适合滚筒。真正应该比较的不只是谁洗得更干净，还要看容量、洗净比、脱水转速、噪音、摆放空间和日常使用习惯。那洗衣机怎么知道已经加了多少水？
水，按下启动键后，净水电磁阀接通，自来水开始进入外桶。随着水位上升，与外桶相连的细气管内空气会被逐渐压缩，这个压力继续传到水位传感器，传感器再把压力变化转化成电信号发送给控制器。也就是说，它并不是把一个尺子伸进水里测高度，而是通过空气压力间接判断水位，达到程序要求后，控制器切断净水阀。如果没有水位检测，净水太少，衣物无法充分浸湿；净水过多，又可能造成溢水和浪费。洗涤完成后，污渍只是从衣服转移到了水中，还必须把脏水排出去。控制器启动排水泵，排水泵从外桶底部吸入污水，再通过排水管送进下水道。随后，机器重新净水漂洗，把残留洗涤剂继续带走，直到最后一次排水结束，洗衣机才进入最激烈的高速脱水阶段。脱水时，电机会先带动内桶缓慢旋转，衣物逐渐贴向桶壁，随后滚筒分阶段提高转速。很多人会说是离心力把水甩了出去，更准确的说，旋转中的桶壁不断改变衣物的运动方向，为衣物提供指向转轴的向心力。水与纤维结合的没有那么牢，又能通过桶壁小孔，于是水会继续沿原来的运动趋势穿过孔洞进入外桶。内桶负责带着衣物高速旋转，小孔负责让水通过，外桶负责收集甩出的水排水泵，再把这些水送出机器。这几套结构连续配合才能完成脱水。但真正棘手的问题这时才出现，衣物不可能每次都均匀贴在滚筒四周，床单、毛巾可能缠在一起，几件厚衣服也可能集中在同一侧。这样一来，滚筒的重心就不再位于旋转轴线上，而是偏向一边。滚筒每旋转一圈，这个偏离中心的重量就会沿不同方向反复拉扯整个外桶。转速越高，这种周期性作用越强。如果把装着湿衣服的内桶直接刚性固定在机壳上，机器就会剧烈震动，甚至在地面上移动。因此，滚筒和外桶并不是被完全锁死的。外桶上部通常通过弹簧悬挂在机壳内部，弹簧承担整套桶体的重量，同时允许它在有限范围内移动。下部再安装阻尼器，也就是专门消耗晃动能量的减震部件。弹簧接收外桶摆动产生的拉力，让冲击不至于直接传给机壳。阻尼器则限制外桶来回反弹，把摆动能量逐渐消耗掉。没有弹簧，震动会直接传到机壳；只有弹簧，没有阻尼，外桶又会像秋千一样持续晃动。滚筒洗衣机的外桶周围还会安装沉重的配重块，它们通常由混凝土或金属制成，通过增加整套桶体的惯性，让偏心衣物更难把外桶猛烈甩动。也正因为有电机、外桶、配重和减震机构，滚筒洗衣机往往比看起来重得多。不过，机械减震只能吸收一定范围内的震动，如果衣物全部挤在一侧，再强行把滚筒加速到最高转速，弹簧、阻尼器和配重也控制不住。所以，现代洗衣机在正式脱水前，通常会先低速试转，控制器通过电机转速、电流变化或者位置传感信号，判断滚筒每转一圈时负载是否出现明显波动。如果某个方向总是更沉，就说明衣物分布不均。这时，机器不会立刻高速脱水，而是减速停下，再通过短距离正反转把衣物抖散并重新分布。确认偏心程度下降后，滚筒才会一档一档提高转速。如果多次调整仍然失败，机器可能降低脱水转速，暂停运行，甚至提示用户重新整理衣物。所以，洗衣机脱水时偶尔转一下又停下来，并不一定是出现故障，它可能正在判断衣物是否平衡。现在再把整个过程还原一遍：洗涤剂先包裹并松动衣物上的污渍，净水阀向外桶加水，压力传感器判断水位，电机带动波轮或滚筒正反旋转，让洗涤液反复穿过衣物，排水泵排出污水，再通过多次漂洗带走残留物，最后内桶逐步加速，让水穿过桶孔进入外桶，并由排水泵排走。如果衣物分布不均，控制器会先低速检测，再重新抖散衣物。高速旋转产生的剩余震动，则由悬挂弹簧、阻尼器、配重块、机壳和底角共同控制。所以，洗衣机真正厉害的地方，不是把衣服放进去以后滚几圈，而是它同时完成了化学去污、水流循环、机械翻动、自动净排水、高速固液分离和主动防偏心控制。这就是洗衣机完整的工作原理。